给你们看看昔日热闹的银泰，如今真的是人影都不太有，好多餐饮店门口都没有人。今年的经济真的很不好，应该是最难的一年吧。经常走在街上，看到很多店都在转让和关门。曾经热闹非凡的中铁置业广场，现在变得静悄悄，生意真的越来越不好做了。三亚就这么一点大的地方，常住人口80多万，但是商场开得越来越多。总之，希望三亚的寒冬尽快过去吧。想都不敢想，现在有些事业单位都快发不起工资了。我高中同学前两天跟我吐槽，说他们单位现在很多奖金福利都已经是没有了，只剩基本工资保你有口饭吃，什么绩效工资啊奖金的什么都欠着，让你至少心里还有点盼头。万一以后连绩效也没有，就剩一点基本工资的话，那他们的生活将会非常的艰难，毕竟房贷车贷可是不等人的。但好在他们单位的社保公积金还是正常交的，实在没办法的话，只能下班再搞个副业，夜市摆摆摊什么的，也不知道这样的情况会持续多久。香港为何从世界工厂沦落至此，成人潮拥挤，精工业员凄凉，企业纷纷撤离，背后原因何在？部分或因自身问题，但更多或是以下几点：一是围村收费、安检、环保压力；二是广东腾笼换鸟政策，挤压中小工厂空间；三是房租、水电成本大涨，企业不堪重负。东莞能否重振？评论区留言，谈谈你的看法。真的啊，我以为大学生找不到工作就已经很惨了。就在刚才，我刷到一个所谓的专家点评，他说现在每年有1000多万的大学生就是1000多万的废物，既没有强壮的体魄，也没有良好的生活习惯，也没有伟大的梦想。想笑。我想说的是，在中国的教育体系的笼罩下，我们的大学生从中学就要开始承受全世界最痛苦的学习压力，而且还要参加筛选最严格、竞争最严格的高考，甚至都不够啊，考研、考公、考编三座大山。我们牺牲了十几年、二十几年的青春和自由，结果换来一句我们都是废物，我们没有梦想。实不相瞒，我觉得今天的年轻人光生存他就已经用掉了90%的力气了。你谈什么梦想？你别跟我谈梦想，你让我兜里有钱吧。说什么理想啊，我每天累死累活啊，拿着那点微薄的工资，甚至都没有家里老两口退休工资高。今天我才终于理解，你凭什么觉得你寒窗苦读十几年，你就能比得过人家三代同堂啊？巨大的贫富差距，这个社会上的资源，让我们不得不认清现实啊。而你呢，所谓的专家，真的有了解过这两年大学生的就业情况吗？有多少研究生、本科生算卖？就算有在高档写字楼里上班的白领，他们一个月又能赚多少钱呢？他们能拿多少呢？当我们连自己的最基本的生存问题都要去急需解决的时候，哪有那么多的力气要去想所谓的理想，去追求所谓的理想？换句话来说吧，如果你生在这样的时代下啊，你又怎样才能让自己不成为你口中所谓的废物呢？这是万达广场，你看从1层到4层，这儿没有什么客流量，寥寥无几，也就4楼吃饭这儿还有点人。我记得想当年开业的时候，这儿客流量挺大的，现在也没有人了。看实体店，哎呀，实体商场真的不好干了。餐饮行业的倒闭潮也要来了，就连餐饮摆渡人都要活不下去了。啥是餐饮摆渡人？你们可能没听说过啊。简单来说，就是倒卖餐饮设备的二道贩子。餐厅倒闭以后呢，他们以原价的5%到30%把设备回收回来，再以原价的70%-80%把它卖出去，利润最高的可以达到700%。过去餐饮行业火爆啊，开店的多，倒闭的当然也就多，这些人赚得盆满钵满。但今年连这些人都活不下去了，因为收的设备压根卖不出去，只能拆掉卖废铜烂铁。归根结底啊，就是餐饮行业今年实在太惨。
了。数据显示，今年一到八月全国餐饮收入的增速是近十年来的最低。更夸张的是，今年上半年餐饮行业倒闭量达到惊人的105万家，这都赶上2023年全年了。之前很多地方的排队王都陷入了摆烂的局面，客少不上座，预订率下降，营业额自然大幅缩水。为了生存呢，这些餐饮品牌一边花钱雇人排队，一边打响价格战，推出不赚钱的团购套餐来维持最后的体面。餐饮头部的确还可以，因为供应链有优势嘛，比如海底捞、萨利亚、百胜中国、瑞幸咖啡等都在逆势增长，但中小餐厅就不行了，卷也卷不过，躺也躺不平，和去年同期对比啊，营收普遍下滑了15%到50%左右，哀鸿遍野。有餐饮人在网上自嘲啊，说开店的时候身上有个20多个，关店的时候直接去到了40多个，可惜啊是负债。为啥餐饮行业这么惨啊？一方面就是开饭店的人实在太多了，口罩以后人们都以为经济要复苏了，纷纷开店。去年下半年全国超过900万家餐饮店，供严重大于需，大面积闭店只是时间问题。另一方面就是消费降级，大家有没有发现现在下馆子的人越来越少了，年轻人都面临着降薪和失业的风险，收入也在缩水，连买个菜啊都要算计那块8毛的，点个外卖都舍不得，都是优惠券啊，这个那个一顿叠加，谁还敢天天下馆子啊？最后就是餐饮行业的成本也涨得太猛了，房租、人工、原材料都在涨价，就连菜价、肉价今年也是高得离谱，但你售价却高不上去啊，这就意味着你的利润在缩水，只能默默承受。当然最最重要的原因，我认为还是大部分的餐厅啊饭菜都做得太难吃了。很多人都以为餐饮行业赚钱，创业的门槛也不高，花钱请个厨师，买点设备就能开店，可惜啊他们自己连饭都不会做。开餐厅虽然门槛低，但上限它高啊，最后这些开餐厅的人基本都给房东、装修公司、营销平台和员工打工了。我劝大家没几把刷子就别往里面送钱了，现在可跟过去不一样啊，开店的那一刻就注定要赔了。为什么现在倒闭的店铺越来越多了，还有失业的人也越来越多了？疫情过去已经有3年了，按道理来说疫情过后应该更容易找工作，也更容易做生意，但是却相反，特别是今年给我的这种感觉越来越明显。而且以前我住在这周围的附近也有很多店铺啊，不管是餐饮店还是开的那种小的零食店啊，或者是超市，今年我发现很多很多都是关门了，很多在搞那种促销活动，搞了几天之后那个门就关上了，也没有人租。还有我这附近的那种大超市已经重新装修了很多次，名字也换了很多次，又重新开业，但是生意都不好。而且在广州有很多人失业，就是找了好几个月都没有找到工作，就是躺在租租屋里面，也不敢跟大人说，也不敢回家。还有抖音上面，就是网络上跟我同一个赛道的生活 vlog 博主，就是我也有关注到他们发的作品，然后也有很多这样做自媒体的人，而且他们的流量甚至比我好，然后他们现在也是大多数人都失业了，钱越来越难赚了，普通人的出路到底在哪里？今天我带来朋友，我除了吃饭，最近花在哪方面的钱是最多的？然后我想了一下，其实最近除了吃饭，我好像没咋花过其他方面的钱。如果非得说一个的话，那肯定是我们公司楼下的淀粉肠，5块钱2根。每次工作做的比较疲、比较烦的时候，就会到楼下去买根淀粉肠。一来的话是缓解一下疲惫，二来的话也是垫吧一下有点饿的肚子。然后我大学同学听我说完之后，他就说：“你最近过得也太磕碜了。”消费降级，降级的真是不行啊！晚上请你吃个饭吧。他第一次选的店是想请我去吃那个人民广场这边有一个云南的野生菌火锅。我一看人均价格157，想了一下，我室友再加上我3个人的话，吃一顿饭要500-600块钱。考虑了一下，想想算了，然后我就在这边找了一家东北餐馆店，人均80。其实现在吃饭，我觉得吃饱就行，也没一定要强调说非得吃多好的。500-600块钱，我们3个人现在吃一顿饭的话，我会觉得有点贵。就依靠我现在的一个经济水平的话，我500块钱我觉得还行。但是我这个大学同学的话，他的工资确实还没过万，对于他来说500块钱确实有点多了。所以我思考了一下，还是选择了一个比较合理的店，就是东北菜馆，量大又能吃饱。其实消费降级也不是我自己的个人现象啊，大部分的现在年轻人消费都降级，有些人奶茶都不喝了。因为像我现在就算喝奶茶也得看看有没有团购。出去点个外卖也得看看有没有红包，只能说年轻人现在的一个思想也转变了，能省一分就是一分嘛，谁省钱也都不容易，大家都互相体谅一下。大家有没有发现，现在每个中小城市几乎都是这样的场景，大量的店铺都关门了，很多都贴着旺铺转让，即便是一线二线的街道也是一片萧条，有些勉强还在支撑着的店铺大多都是眼镜店、药店、理发店之类的店铺，
这种场景在以前是无法想象的。几年前类似这样的店铺，每个月随便都可以租个几千甚至上万，而现在几乎都没有人租了。看来这个实体生意确实是不容易啊。房东们一铺养三代的梦想彻底破灭了。大家都知道，这是这些年网购平台的迅速发展击垮实体的主要原因。然而我们在平台开店的人都知道， 80% 以上的商家都是赚不到钱的。赚到钱的只有一小部分，头部卖家和平台。由于平台的价格战，即便是平台上的工厂店，利润也在一天比一天缩减，最终也逃避不了关店关厂的命运。房地产垮了，实体店也垮了，甚至网络经济也没希望了。然而据说 GDP 还在增长，不知道这些数字是怎么得来的，不知道这时候还有哪些人在赚钱拉动经济。然而让人意外的是，在这里居然新开了家天猫优品电器专营店，连平台都在打实体店的主意了。这个确实让人想不到，实体一片萧条之下，而平台却在悄悄地布局实体店。如今的大环境之下，大家还想着怎么做生意赚钱吗？线上线下的生意都难做了。之前马云曾经说过，让天下没有难做的生意，如今却变成了天下没有能做的生意。大家怎么看？